家好，我是来自莱索托的莫小孩。莫小孩唱水，加油！大家好，我是莫小爱，来自于非洲的莱索托。可能很多人不知道莱索托在哪里。好，我现在给大家介绍一下我的祖国。莱索托位于南非境内，是世界上最大的国中国。当然，它只有一个邻国，就是南非共和国。我出生于2006年12月29号。我喜欢唱歌、跳舞、画画、运动，经常参加中文班的文化活动。我很喜欢跳中国舞，也非常喜欢中国功夫。我有一个非常幸福的家庭，有我最爱的奶奶、爸爸妈妈，还有一个弟弟，我非常爱他们。我在莱索托的首都马塞卢出生长大，现在在马赤本学院上学。有机会来中国参加中文班的活动，这是我毕生难忘的一次经历。我非常开心，也非常高兴认识这么多来自于世界各地的朋友们，我们互相学习。今天很高兴与大家分享我对中国的历史和文化看法。中国是一个有丰富的历史和文化，谢谢大家。谢谢莫小爱。